以同步化、规模化的焊接革新，引领您进入智能制造的新阶段。这不仅是一次焊接，更是一场关于精度、可靠性与生产力的完美展示。焊接前 ，PCBA 产品先经过精准喷雾处理，确保焊区均匀覆盖助焊剂，随后进入红外预热阶段，实现快速、均匀的温区爬升，为焊接做好充分准备。机械手将产品精准移入焊接区，通过特制喷嘴精准焊接，一次形成多个焊点，同步完成。焊嘴可依客户 PCB 布局灵活定制，无缝匹配。吸炉采用机械泵抽吸，驱动近百机焊锡持续稳定供应，为大规模群焊提供动力。同一群组焊点采用相同参数同步完成，确保焊接质量高度一致，显著提升产品可靠性。